天文节录，天地未形，平平易易，动动竹竹，故曰太昭。道始生虚阔，虚阔生宇宙，宇宙生气，气有牙龈。清阳者薄靡而为天，重浊者凝滞而为地。清妙之和专异，重浊之凝结难。故天先成而地后定。天地之习经为阴阳，阴阳之专经为四时，四时之散经为万物。激阳之热气生火，火气之精者为日。积阴之寒气为水，水气之精者为月。日月之阴为精者为星辰，天受日月星辰，地受水老尘埃。